澳龙，这个花色特别好看的龙虾啊！哎呀妈呀，扎死我了！现在的龙虾啊，肉质相对来说没有上一个视频，哎呀妈呀，没有吃完啊。澳龙的肉相对来说比较紧致，但是现在的龙虾都没有那么的肥。这个龙虾是算还可以的，喜欢的宝宝们双击哦。巨螺继续吃啊！想吃哪个点哪个，酱汁龙虾尾。大龙虾，半个月了，老铁们，今天换只新的啊！大澳龙，刚煮出锅了，哇塞，大白肉。来啊，老铁们，今天咱们搂一只鲜活的帝王蟹啊，煮好了，大肉。最近龙虾吃有点上头，来包老师大辣片吃。降血压吃这个。集合了啊！有元旦超级活动啊！三文鱼，把这秒小包了。我秒菠萝，我弟秒火龙果，我俩谁先秒了，给谁来个双击。我弟先来，加油，加油！忙着不了，帮个忙。嗯，好。来来来。其实刚才你问我姐那个成功了，刚才那真成功啊！时间调错了，这个比那个还要圆啊，这个比那个大，还要一样老规矩帮忙。好。哦。妈，这太大了这个。哎呦妈，双击双击啊，老铁们！你别吃了，双击啊，老铁们，太拼了！双击双击，这挺有点失败。老铁是天，老铁是地，老铁双击有花不完的人民币。祝大家都能吃上我这个这么肥的蟹腿肉，给它一口闷，一口闷掉它。老铁们，最近有一个大姐给我发私信，她说关注我1年多了，特别喜欢我，但是呢，最近她老公有点不听话，想让我烫一支象拔蚌给她老公看。啥也不说了啊，大姐，就冲你关注我这1年多啊！哎呦，我的妈呀！妹子这个象拔蚌给大姐安排上，双击啊，老铁们！哇塞，这大妈的这哇塞！双击啊，老铁们，这象拔蚌太大了！哎呦，哎呦，好，大家觉得这龙头漂亮不漂亮？大虾球啊！花开富贵金元宝，送给双击的你们，祝你们有花不完的零花钱。吃虾就得吃大虾才过瘾。爆头，我最喜欢吃红烧的。双击。来吧，老铁们，我头上的财神爷说了，谁对着我这2个大红脑袋点双击的，2019年绝对可以鸿运当头啊！
哇，太辣了！老铁们，最近双击越来越少，不知道是不是小仙女不够拼啊？今天我投开一个面包蟹，如果成功的话，老铁们能不能来个双击啊？啊！哦，开了，再来一下。哦，看肥不肥啊？哇！满高，满高，好疼。粉丝扇贝，刚做好的。有的老铁给我发私信说，就喜欢看我吃大个的爆头。老铁们，这过个年可把我给过肥了，一天一只帝王蟹啊！老铁们，能不能来个双击？我把它给盘了，行不行？走！按个暂停啊，剪好了啊，咱们检查一下，走走走走，蟹腿肉嫩不嫩？双击，来吧，老铁们，吃了好几天的帝王蟹啊，今天吃一只龙虾改善一下。我的妈呀，还是个母的，带籽啊，流口水的宝宝双击，肉，哇！来吧，老铁们，天天有人给我发视频，让我把帝王蟹给盘了，我是盘不动它啊。如果你们要是能盘的，点个双击，这只帝王蟹就是你的，行不啊？等会儿按个暂停啊。来吧，说好了，底下那只给你们留着啊，我吃这一只。这肉够不够肥？鲜。双击哦，宝宝们。双击，龙虾尾就得一口闷才过瘾，配点辣椒油吃啊！香喷喷。下一个视频把帝王蟹搂了，双击。日常吃蟹，捡一条蟹腿肉吃。我去，看它够不够圆润。妈呀，我这剪刀不行。走。蟹腿肉。够不够嫩？想吃的双击哦。一排蜜汁大鱿鱼，喜欢的宝宝们来个双击。有没有食欲？老铁们，小仙女今天板板正正的给你们爆一个头，大家能不能给我来一个板板正正的双击？